实不相瞒，我也有相同的疑惑。哎呀，距离迷宫的中心区域越近，温度也越来越高。纵使是热衷于蒸桑拿的千师傅，也露出了不耐烦的表情呢。救救我们！救救我们！嗯，我好像听到了小猫的声音。 怎么回事？你们为什么都在铁笼子里？这就说来话长了。我们走着走着，遇到了一个怎么都关闭不了的大号巡查守卫。凯文老大翻了很久的机械操作指南，却发现根本没有这个信号。凯文试图强行关闭它，可惜无济于事。再后来，那个巡查守卫就把我们抓过来了。我们到这儿才发现。 这里不止我们，还有游客们。我们的游客在看什么呢？哦，这个其实是凯文老大为了安慰游客，跟他们说一会儿这里会有大型魔术秀。魔术秀什么时候开始啊？我们都等了这么久了。总觉得有些不对劲。如果有演出的话。 这些工作人员为什么也被关在了笼子里？大胆一点，或许其实根本没有演出。呀，看样子他们已经意识到自己的处境了，果然还是不擅长说谎的，凯文。终于来了，非法入侵者！就是你这家伙对吧？先把他们都放了。放人当然可以。 不过嘛，也是时候好好聊聊这一切究竟是怎么回事了。双色蓬蓬头，你问我，我还想问问你这是怎么回事呢？这些毫无美感的笨重机械都是从哪里来的？这地方简直可以称作为金属垃圾场。金属垃圾场，还真是精准的形容。 我认同这位非法入侵者的观点。喂，我说鸡窝头，你究竟是站在哪边的？当然是站在你这边的，特斯拉博士。另外，请叫我爱因斯坦博士。哇，气氛变得火热起来了呢。不管你们是谁，都没有资格擅自改造我的景区。非法入侵的人，明明是你们吧？你的景区？ 那你拿出合同来证明所属权啊！就是，薇儿薇姐，给他们看看你的合同。这个，薇儿薇姐，哼哼，合同当然是拿不出来的吧？因为这座景区的开发合同现在根本不在你手里哦。 别想用伪造文件这种小把戏骗过我哦！我是不会认错自己的笔记的，就让我来好好拆穿你们的谎言。哎，合同最后的签名确实是我的笔记。奇怪，这是怎么回事？特等奖，迷宫使用权10年，你该不会连这个都忘了吧？看来这位双色蓬蓬头小姐已经完全忘记了我们的约定。 特等奖，约定。等等，你们在说什么啊？我们偶然间在旅游网站上看到您发布的抽奖信息，并表达了对景区的兴趣。线下见面后，我们一拍即合，才聊了几句，您就决定以1元硬币的价格把迷宫的所属权转让给我们。还有这回事？那时您看起来睡眠不太充足。 比起今天要消沉得多。
您把合同转给我们之后，表情都轻松了不少，还念念叨叨的说了很多话。我记得清清楚楚，还有录像为证，你可别想耍赖哦。太好了，再也不用看到这个糟心工程了。每天一醒来，就发现自己站在迷宫里的感觉，真是糟透了。正好有两个送上门的冤大头，赶紧转让了算了。你怎么不说话了？这个其实也没什么好说的。所以非法入侵者竟然是我们。双色蓬蓬头果然很豪爽，这样就好办多了。考虑到还有游客在场，我这里就让大家免费参观，只要别耽误我工作就行，就当是交个朋友了。怎么样，我很善良吧？谁要和你交朋友啊？外面那些完全不受控制的巡查守卫都是你们激活的吧？还有这地方怎么被改造成这个样子了？当然是为了建造最伟大的特斯拉机械工厂啊，将老旧型号的机械零件翻新改造，组成新的机甲，再加上客户喜欢的功能大卖特卖，怎么样，听起来很心动吧？哦，就是合成大垃圾嘛。我说你这个双色蓬蓬头怎么回事？你对我的发明制造有意见吗？要知道特斯拉科技天下第一，没有人比我更懂机械。既然被说到这份上了，我也不能无动于衷了呀，看来是时候需要比试一。那个，很抱歉打扰两位谈话，从刚才我就有些在意，这里一直隐隐约约传来的轰鸣声是……你说那个，是我们正在改装的重型机甲守卫。改装？你们竟然敢把我设计的跨时代的绝妙之作，史无前例重型机甲守卫改装了？至于这么大惊小怪的吗？那个机甲设计了很多哗众取宠的功能，甚至还有散热口吹气球，从炮筒里变出一大束鲜花这种毫不实用的玩意儿，改造一下不是很正常吗？这可都是惊喜，惊喜！机械设计一旦没了惊喜，就毫无意义。博士，博士，那个能源增幅射线真的有用，它动起来了。但是好像太有用了，重型机甲守卫完全不受控制。都怪莉莉亚倒多了电解剂。笨蛋罗萨莉亚，还不是因为你手滑倒多了蒸馏水，我只好放入和水等比的溶剂。总之，他就要追过来了。你们两个怎么会在这里？不是说去参加我爱小发明科学冬令营了吗？是呀，不就是学院长帮我们报名的吗？等等，难道说这里就是……正如您所料，德丽莎女士，这里正是我爱小发明科学冬令营。我和特斯拉博士都是专业的研发人员，我们会为您的学生提供充足的实验机会，培养动手能力，同时也会保障他们的人身安全。哪里保障了呀？你看看那个大家伙，普通冬令营会让小孩子去做这么危险的实验吗？退款，我要退款。啊？我以为你已经看过报名须知的内容了。看，就在这一页的末尾有一行小字，一经报名概不退款，而且每一笔报名费都将用于我们的实验中，现在来看已经所剩无几了。那么小的字谁会注意到啊？哦，不，重点是现在已经毫无安全性可言了。哎呀，好一场精彩绝伦的唇枪舌战。不过我劝二位先停一停，毕竟有个大家伙就要登上舞台了。什么？
帕多，还记得我们来时的那条路吧？带着大家先离开这儿。我说凯文，你该不会准备一个人对付那个大家伙吧？这可不行啊。或许我们可以帮忙吸引他的注意力，留给你充分的时间翻阅操作指南。事到如今，多半也不用再翻阅操作指南了。再不济，消耗一下他的能源也可以啊。就是，多个人多一分胜算嘛。没错，我早就想把他砸扁了。那就拜托各位了。或许我们可以尝试从程序上终止他的行动。不愧是鸡窝头，英雄所见略同。我来尝试恢复那个程序，你负责准备一些电解溶剂。牙医，你带着大家撤离到安全的地方吧。那你呢？这一路我已经打败了那么多巡查守卫，就算是这个大好几倍的家伙，应该也没那么难搞定吧。那注意安全，提安娜。放心吧，我可是很强的。嗯，我相信你。我们也可以帮忙。算了，笨蛋罗萨莉亚，我们还是跟着牙医姐姐老老实实撤离吧，毕竟不能再添乱了。这样就好了。所以想出什么解决办法了吗？我记得当初设计守卫的时候留了一个后门，是什么来着？哦，想起来了，看到那个状态灯了吗？它会暴露守卫即将采取的行动。这个系列的机型特点是爆发力强，但受到重击就会间歇性暂停运作。不过我也不知道那边的那个红头发龙虾博士有没有改掉这个机制，所以看来只有先试一试了。哎，拿着这个。棒球棍。哇，好像游戏里的特殊道具一样，还真有点热血沸腾呢。总不能赤手空拳的对付那个大家伙吧？不用担心，我会与你配合，对他同时发起重击。准备好了吗？当然。好，听我口令。三、二、一。漂亮的一击。嘿嘿，你的身手也不错啊，大叔。大叔？怎么了？有什么问题吗？没有。想不到大叔你战斗起来还挺热血的嘛。我还以为成年后大家都会变成无聊的大人呢。那在你看来，无聊的大人是什么样子？整天待在办公室里对着电脑，说话冷冰冰，像个机器一样不停的工作，除了加班就是加班，想想都可怕。我才不要变成那样无聊的大人呢。哎，对了，大叔，以后有机会的话要不要一起打棒球？好，不过还是先解决眼下的问题吧。我的后背就交给你了，同样的，我也会守护好你的背后。集中注意力，他要发动攻击了。放心吧，包在我身上。Thank you.